利路亚！亲爱的弟兄姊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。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这本书中1月21日自隐的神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以赛亚书45章15节，救主以色列的神啊，你实在是自隐的神。我们的神实在是一个自隐的神，他以一双看不见的手掌管世界。纵使天是他的作品，地是他的产物，宇宙万有全部从他而来，从创世到如今，他依然寂静无声，自我隐藏。就如诗人所说，天是耶和华的天，地他却给了世人。使徒约翰也说，从来没有人看见神，只有在父怀里的独生子将他表明出来。神常常将我们放在黑暗的深处，患难的苦境，危险的深渊，让我们感受不到它的存在。其实他只是暂时把自己隐藏起来，因为他知道也唯有如此才能唤醒我们亲近他，追求他，仰望他，顺服他的属灵特质。那就好比突然停电了，我们第一个反应就是找光源。在伸手不见五指的漆黑之处，纵使是一根小小的蜡烛，都能让人满足，因为它能在暗淡的房间里带来一道亮光。如果神不将自己隐藏起来，那就好像随手一开就有的电灯，人们不知珍惜这样便捷的光源。神只有暂时把自己隐藏起来，人们才会像去找光源一样的寻找他。诗人常在神暂时隐藏时作诗，发出深深的哀叹与祈求。耶和华啊，你为什么站在远处？在患难的时候，为什么隐藏？耶和华啊，这要到几时呢？你要将自己隐藏到永远吗？你的愤怒如火焚烧，要到几时呢？其实，神不会将自己永远隐藏，更不会隐藏起来就不听我们的恳求。约伯在极大的苦难中体会到，他在左边行事，我却不能看见；在右边隐藏，我也不能见他。然而他知道我所行的路，他试炼我之后，我必如金晶。从以前到现在，神一直是自隐的神。我们要习惯神爱我们的方式，接受神熬炼我们的方法，唯有这样才能成为金晶。神一直都知道如何行，每一个惊惧的危机，每一次可怕的威胁，每一回刻骨铭心的患难，都是让我们经历神的信实与大能的机会。不等多时，终究我们会发现，主虽以艰难给你当饼，以困苦给你当水，你的教师却不再隐藏，
你眼必看见你的教师。